下期不凑热闹，在家也有玻璃栈道。前两天用邻居送的工业保鲜膜在小区游乐场做了个蹦床，现场非常火爆，孩子们意犹未尽。刚好保鲜膜还剩了几卷，所以今天我又来了。升级版安排。今天的框架是小区广场的2根石柱子，它们相距5.7米，还是老方法，先缠很多层，然后用力把它们扎成2股粗绳，在它们之间横向缠满保鲜膜。担心不够结实，做最后的加固，然后在底部和四周做好防护措施，就大功告成了。这就开始排队了。很开心，历时4个小时的大工程再次得到了大家的喜欢。每个孩子都有家长的保护，当然也有天不怕地不怕的，甚至还有。果然好奇心只属于孩子和老年人。